牙膏能刷白，因为这款牙膏里面呢有非常昂贵的硫磺，很多牙膏都是白色、蓝色的，没有黄色的，是不是？因为我们这个牙膏添加的有非常昂贵的硫磺，硫磺是改善牙黄、牙黑、牙龈、口腔问题的。而且我们家这个牙膏呢，它最主要的是它可以做到7天美白呀，一般的牙膏都做不到的。而且他们家牙膏16个小时可以减轻你的口臭，特别是你们嘴巴又臭的，然后呢口臭很严重的，平时呢不爱刷牙的，然后牙齿又黄又黑的，你真的一定要去用啊！因为我们家这款牙膏它16个小时，姐姐们，16个小时可以减轻你的口臭，而且这款牙膏呢特别牛的，还可以抗牙结石。虽然说这个牙膏它效果好啊，但是价格也不便宜哦。这个牙膏的话，平时你们在大型的药店、牙科中心、药店里面都有卖。你们知道它一支卖到多少钱吗？它卖到199块钱一支哦，第3支打6折呢，都要120块钱一支。来，今天在我们直播间不要120块钱，99块钱给你们发一支啊！来，99块钱给你们发一支医药级别的美白牙膏，用3个月。来，99块钱给你们发2支医药级别的美白牙膏，用6个月。99块钱3支医药级别的美白牙膏，用9个月。来，99 4支医药级别的美白牙膏，用12个月。给大家上个300单，大家拼手速，好不好？99 4支，姐姐们，不是给我们上5支吗？5支真的没有哦，姐姐们，因为这个是医药级别的牙膏，而且这个牙膏来看没有？比如说你家老公爱抽烟的，牙齿又黄的又黑了，来用我们家牙膏，轻轻一刷，刷到哪里它就白到哪里，姐姐们。而且这款牙膏特别牛的是可以干嘛？它可以抗牙结石，看没有？它有抗牙结石的这个功效。像很多老年人是不是有牙结石？还可以16个小时减轻口臭，还可以7天美白。一般的牙膏做不到喽。你们去线下买199一支，姐姐们，今天给你99 4支，很划算了，用12个月，1个月10块钱都不到，要5支呀。那这样子哈，如果说大家都要5瓶的话，我不能给大家上200单，我最多给大家上个30单，你们自己抢，能抢到就抢，抢不到我就没办法。99 4支都很划算了，你们上个星期买都是99 4支，是不是啊？来，今天呢，我们这个账号人气高啊，再送1支给大家试用，收到货呢99 5支，打开1支免费试用，试用7天，有效果好用留下，没有效果不好用退4支回来，然后有运费险，但是呢只有30单，你们自己拼手速，99 5支医药级别的美白牙膏，来只有30单，3、2、1，来在小黄车1号链接刷新即拍，姐姐们，只要你们家的牙膏没有带美白牙齿的功效，但是你又想把牙齿刷白的，你只有用这个美白牙膏，而且这个牙膏呢，只要你的牙齿是黄的啊，姐姐们，只要你的牙齿是这种黄黄黑黑的，嘴巴又臭的啊，然后又有牙结石的，然后你的牙齿怎么刷都刷不干净了哈。比如说这样子，来姐姐们，比如说你的牙齿是这种黄黄的，有腌制牙的，牙齿黄、牙齿黑、嘴巴臭、长牙结石、长牙筋斑的，想把牙齿刷白刷亮了，你们就直接去拍99 5支啊，姐姐们，99 5支，来点开这个地方哦。拍1单可以够你们用15个月啊，姐姐们，这个价格你去哪里拍？来点开1号链接，点开这个位置，来这个叫牙正式的医药级别的美白牙膏，而且这款牙膏里面有制酸钠加硫磺，关键是姐姐们，这款牙膏有运费险加7天无理哦。他们家的牙膏店铺口分达到5分啊，姐姐们，你在抖音可以看到哪家牙膏的口碑可以达到5分？它为什么能达到5分？因为他们家的牙膏，姐姐们，它可以抗牙结石哦。可以抗牙结石，还可以16个小时减轻口臭，还可以做到什么7天美白你牙齿的这个功效。所以很多人买回去用，效果翻几倍，然后都来回购的。99块钱给你们发5支，来点开小黄车1号链接，直接刷新即拍哦。你们买东西一定要看口碑分，口碑分满分就是5分呐，它达到5分，他们家好评率达到95%，来可以免费试用1支，好用留下，不好用直接退。里面有硫磺，硫磺就针对牙黄、牙黑的，然后你牙齿黄、牙齿黑、嘴巴臭的，一定要去用，这个是带国家的美白牙齿的功效，而且呢，2岁以上的孩子都可以用。99块钱给你们发5支，来在小黄车1号链接刷新即拍，好吧？然后接下来我们来给大家跳舞了，而且你看很多人买过我们的牙膏，刷完
完之后又白又清香，哥姐们看到没有？来，牙膏特别好用，刷了一次感觉牙白了很多，看到没有？来刷了一段时间，感觉牙齿白了很多。因为你的皮肤黄，你想让皮肤白，你就要用美白的护肤品。你的牙齿像这种黄啊，看到没有？你牙齿黄，你想白，你是不是要用美白的这个牙膏？因为这个牙膏是直接把美白2个字打在上面的，99.5支，一支才20块钱，姐姐们，你去买一支普通的牙膏都要20块钱。我们家这个是美白牙膏，30多个牙科专家。